大家好，欢迎收看《万象奇谈》，我是大象。昨天节目当中，我们讲到了上个世纪80年代，中国著名朦胧派诗人顾城告别亲人和朋友，与其妻谢烨远渡重洋，跋山涉水，来到大西洋彼岸新西兰游历讲学。为了永久定居于自己一见钟情的激流岛，顾城和谢烨决定接受新西兰奥克兰大学的聘书，成为该校亚语系的研究员，并顺利拿到绿卡。此后，顾城拜托自己的妻子，为在国内时就已经向自己表白的李英买了机票，办了签证，决定3人携手共创只属于他们的女儿国。当然，这个理想天国的国主就是这个组合中唯一的男人顾城。为此，顾城不惜送走自己亲生的儿子小木耳。我们也可以换个说法，李英的到来最起码谢烨是不反对的，甚至谢烨不仅不反对，就连李英来到新西兰的访问签证、机票等也是谢烨一个人亲自操办的。或许真的如同顾烨身故后在《婴儿》一书中所言，英子为了获得签证，迅速和刘占秋分手，对即将到来的激流岛的生活充满期待。或许英子真的和顾城一样，那时的他也把激流岛当成了一个梦想，一个远离俗世的伊甸园之梦，自由原始而纯粹。只是现实和梦想之间一般都会有巨大的鸿沟。李英登上激流岛后，这才发现眼前的一切与自己的想象大不一样。根据李英后来出版的长篇纪实小说《魂断激流岛》中的记录，顾城对我做那事儿的房子非常破，我住的地方是客厅后面的一个拐角，没有门，只有一个窗帘。这件事对我的刺激很大，有一种坍塌的感觉。登岛1周后，李英说我想出去找份工作，顾城出言阻止，理由是不想落入世俗。那么顾城靠什么来养活这2个女人呢？毕竟这不是在国内，到了国外后，顾城的诗歌失去了市场，他的经济状况越发糟糕，基本上靠新西兰政府的救济和谢烨一个人独立维持。3个成人没有工作，只能自力更生，贩卖一些自己耕种的农副产品换食度日。有时候为生存而烦恼的谢烨不得不向顾城抱怨几句，希望他能现实一点，找一个能有工资收入的工作。每当这个时候，谢烨都会遭到顾城的斥责。对于顾城而言，他认为自己就是为诗歌而生的，怎么可以让那些世俗的事情干扰自己？在经济问题上，因而就更加没有多少发言权了。他原本就不是一个富裕的人，连出国的钱都是顾城与谢烨资助的，而偏偏顾城又是一个输不起的人。在打牌之类的家庭娱乐中，顾城一输就要发脾气，他的妻子永远扮演着让顾城成为最后赢家的角色。而在邻居的眼中，顾城夫妇是婴儿的姐姐和姐夫，生活之困可想而知。但令李英最无法忍受的，还有顾城近乎扭曲的性格，以及对性生活的无限渴求。魂断激流岛中曾这样描述，他很偏执，做那事儿的时候特别紧张，但又要做，每次都赶紧做完，赶紧各回各的房间。也正因为这些近乎露骨的描述，在社会上引起诸多非议。很大一部分顾城的读者认为，斯人已去，你这样糟蹋顾城，于心何忍？你也曾不管不顾地爱过他。似乎李英对此的回应正好相反，他说他只不过是想为自己证明，婴儿的出版让他背负了太多的骂名。此外，《魂断激流岛》中记录，顾城说过最多的话就是自杀，有时会说我要，有时甚至说我们一起去死吧，以至于谢烨和李英每次回到家中，推门的那一刻都会胆颤心惊。他们真的很担心推门的那一刻会看到什么不好的景象。还有一件事情让李英此生难忘，由于收入微薄，贴补家用，顾城在自家院子里圈了一块地，养了200多只鸡。某天不知道哪来的一条狗咬死了顾城的2只鸡。为了报复，顾城在鸡舍周围布下了许多坚钉，并在附近撒了很多的老鼠药。结果狗没毒到，却毒死了邻居家的一只猫。然而顾城最后并没有承认这一切是他干的，尽管邻居投诉的声音很大，顾城只装作没有听懂。顾城养的鸡最终引起了社区内其他居民的不满，200多只鸡的咕咕声叫得邻里不得安生不说，鸡粪的臭气味和环境污染的问题更让邻居无法容忍。社区官员几次上门，明确与之沟通，社区内饲养的家禽不得超过12只的数量，要求顾城将多余的鸡按要求处理干净。当然，顾城是不愿意的，他
他的理由也非常简单，新西兰是个自由的国家，难道我连养鸡的自由也都没有了吗？最后，社区居民不得不将顾城告上法庭，法院也下达判决书，要求顾城限期处理。令所有人绝对想不到的是，顾城直接提着刀进入了鸡舍，将200多只鸡的鸡头直接砍了下来，并装进了一个塑料袋里，扔到了社区官员的办公桌上，吓得在场所有工作人员落荒而逃。顾城的极端自我不仅仅如此，同样的极端之势还映射在他的儿子身上。大家都知道，顾城与谢烨有一个唯一的儿子，名叫小木耳。其实早在他们刚刚结婚的时候，谢烨就怀上过一个孩子，但顾城死活都不愿意要谢烨把孩子生下来，不是说自己还没准备好，就是说他们现在的条件并不允许。在顾城软磨硬泡之下，谢烨只得自己一个人到医院把孩子拿了下来。对，朋友们，你没听错，是谢烨一个人自己去医院做的人流。直到夫妻2人移民新西兰的第2年，谢烨才诞下小木耳。因为那时的谢烨年龄已经慢慢大了，再过几年就不好生养了。顾城不情不愿地答应了，但他表示，如果是个儿子就送回国内，如果是个女儿就养在身边。究其原因也很明显，因为在顾城的心里，这个世外桃源，这个隐士的乌托邦，只能有顾城一个男人的存在，即便另一个男性是自己的儿子也不行。在其遗作《婴儿》当中，他曾这样描述过关于这方面的细节：2个女人他都爱。他说他有2个妻子，顾城甚至感觉自己是大观园中的贾宝玉，2个女人还太少，在他的童话城堡里至少应该有12个女孩。他想让自己成为女儿国的国王，他幻想着12个女孩都是银盔银甲，保卫着他的女儿国不被第2个男人侵犯，包括他自己的儿子。李英后来在《魂断激流岛》中回应，顾城很胆小，从洞口看着这个世界。又一次不出意外的出了意外。1988年，谢烨诞下了小木耳，而新生婴儿的哭闹声也让顾城对这个儿子的厌恶达到了顶点。根据谢烨向朋友哭诉的回忆，孩子刚刚从医院抱回的时候，顾城把孩子搬到了卧室的外面，回身就把门给关上了。冬天天气那么冷，小木耳就在外面哭，谢烨跑到外面把小木耳抱回来，顾城就冷冷地站在那里，一动不动地看着他们娘俩。这一点似乎也在李英《魂断激流岛》中得到了验证。顾城只要看到自己的儿子，就会绕开走。生下来的前2年，顾城从未主动抱过小木耳。那么问题来了，顾城为何如此排斥自己的亲生骨肉？你要知道，顾城可是被粉丝奉为童话诗人的人呐，能够写出如此童趣意境的诗人，为何偏偏不喜欢自己的孩子呢？这个问题，或许我们可以在顾城的诗词里找到答案。天空、大地、黑夜、光明、妈妈和孩子，尤其是妈妈孩子这2个词汇，在顾城的作品里出现的尤为频繁。比如这首叫做《安慰》的诗里，青青的野葡萄，淡黄色的小月亮，妈妈发愁了，怎么做果酱？我说别加糖，在早晨的篱笆上有一枚甜甜的红太阳。再比如这首《我是一个任性的孩子》，我是被妈妈宠坏的孩子，我任性，我希望我每一个时刻都像彩色蜡笔那样美丽。有人说，可能正是因为由于小木耳的到来，与顾城的精神世界产生了某种冲突。在顾城所创造的这个精神世界里，顾城就是那个孩子，而谢烨则是那个妈妈。小木耳的到来像是一种顾城绝不能接受的一种侵犯，因为小木耳，顾城不再是那个孩子。对照之下，小木耳才真的是活生生的就在他面前的一个孩子。这一切都是顾城绝对不能接受的。1990年，小木耳2岁，顾城不顾谢烨的阻拦，将其送到岛上的一户人家寄养，甚至谢烨也被要求绝对不可以乱跑，也绝对不允许在他不知道的情况下私自去看小木耳。或许就在这个时候，谢烨原本滚烫的那颗心开始变得拔凉拔凉的了。1992年，顾城夫妇接到了德国方面的讲学邀请。一开始的时候，顾城是想放弃的。他说，除非婴儿也可以一起去，即便如此，他也不允许他的儿子一起去。谢烨请求婴儿，劝说顾城不要放弃这次机会。
至少可以给本就困难的家庭经济状况带来一点点的缓解。此时的婴儿知道自己该出局了。关于这个情节，1998年根据顾城史料改编的电影《顾城别恋》里面有对这个情节的还原。李英对谢烨说：“我把你的男人还给你，我也不过是你们夫妻高兴时的玩具罢了。”然后李英抱着谢烨，在谢烨的脸颊上深深地亲了他一下。临行前，谢烨偷偷地找到李英，对他说：“如果我们回来的时候你还在，那就是我的命，我就彻底接受这个现实了。”然而彼时的李英心中已经另有打算，2年的孤岛生活早就心生厌倦。当时一个被岛上这3个人称为老头儿的50多岁的英国男人在新西兰暂住，他是如何与顾城、李英相识的，大象没有找到确切的答案。但英国老头儿那会儿在追求婴儿却是不争的事实。李英之前之所以没有答应，那是忌惮顾城的感受，现在看到顾城和谢烨就要走了，不知道多久才会再相见，也便同意了老头儿的求爱。1992年底，也就是顾城和谢烨离岛后不久，顾城的婴儿和追求他的老头儿走了。根据后来顾城在婴儿中的描述，婴儿爱上洋人老头儿是利用了洋人老头儿解决绿卡的问题，这个结论不难验证。离开新西兰后，李英确实和英国的老头儿飞到了欧洲，且顺利的拿到了绿卡。数月后，顾城夫妇回到了激流岛，发现婴儿已经不在了的顾城一下就陷入了崩溃。顾城对谢烨说：“婴儿走了，他好像活不了了。”谢烨对顾城说：“即使要死，要写本书再去死。”就这样，由顾城口述，谢烨打字的情爱忏悔录《婴儿》在谢烨的鼓励下被写了出来。完稿后，顾城似乎是为自己的情绪找到了宣泄的出口。他说他现在想和谢烨好好过日子，但此时的谢烨却依然心灰意冷，因为在《婴儿》这本书里有相当的情节是描写顾城和婴儿的性爱情节。朋友们就很难想象，你知道吧？当一个妻子坐在打字机前，事无巨细地记录着自己的丈夫与另外一个女人的性爱过程，我的天地良心啊！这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是心如刀割，亦或是心灰意冷？接下来谢烨的选择给出了让顾城再也无法回头的答案。谢烨也决定要走了。其实长久以来，谢烨都有一个笔友，他叫他大鱼，一个德籍华人。2人一直通过书信互通有无。这个男人不会写诗，也没有黑夜给他一双黑色的眼睛，但这个男人觉得谢烨是时候该放手了。他不想让谢烨过得这么辛苦。他在德国独自一个人打拼多年，他很想给谢烨和小木耳一个稳定且富足的生活。对，正是因为小木耳一个长久和自己的儿子近在咫尺却不能亲近的母亲，向她一直以来敬仰而又疼爱的丈夫提出了离婚。当时顾城有没有答案，我们现在无从得知，但从顾城写给母亲的遗书来看，谢烨的离开确实成了悲剧的导火索。今天我过不得了，也要跟别人走了，木儿我也得不到，妈妈我没法忍了，对不起，我想过回北京，但那都没法过。我死后会有一些钱寄到家里，好好过，老故乡会回去，别省钱。1993年10月8日中午，被一个中国的男人叫做激流岛的小岛上。当时男人倚靠在院子里的一辆汽车上写信，此信是家书，写给千里之外的男人的父母。刚刚写了一个开头的时候，男人的妻子走了过来。或许妻子是在问男人：顾城，你到底要不要学开车？你再不学，我真的没有时间教你了。或许顾城回了他一句：谢烨，难道你就这么急着走吗？连教我开车的时间你都不愿意留了吗？至于他们具体说了些什么，现在已经无人证实。但是接下来他们之间爆发了严重的争执，却也是不争的事实。就在谢烨走开后，顾城在那封还没有写完的家书下方画了一条直线，然后继续往下写。只是此时的家书变成了遗书，话锋一转，顾城开始交代起了后事。这其中提到了父亲、母亲、姐姐，还有他的儿子小木耳。根据遗书中写给小木耳的部分显示，顾城作为一个父亲，尽管表达了对小木耳的深深父爱，但现在来看，怎么着都觉得这样的父爱都显得是那么的朦胧和不切实际，更像是一种虚幻的行为艺术。随后顾城提起斧头走向屋里的谢烨，不知道过了多久，等到姐姐顾香看到弟弟顾城的时候，他的身上已被鲜血浸染。他用极其平静的语气告诉顾香：姐，我把叶给打了。朋友们，这里需要特别注意顾城的用词，他用的是姐，我把叶给打了，他没有说是杀了。这也是后来为什么顾香一直否定顾城是恶性谋杀的原因。
因。这时候顾香依然意识到事态严重，冲到屋里找寻谢烨，然而谢烨已经断气。等他反应过来，再次寻找顾城的时候，顾城也在住所附近的一棵树上没了呼吸。音乐人高晓松曾在节目中回忆说，顾城死的那天，他看着报纸一动不动地坐在那里，一整天没有动地方。怎么说呢？高晓松的这一反应多多少少也代表了当时国人听到这个噩耗时都不太愿意相信顾城已死的这个事实时的反应。全世界震惊的同时，国内外各大报媒都在头版头条进行了大幅报道，其中不少报纸的标题都是诗人已死。需要特别说明的是，直到今天，新西兰警方也没有证据证明是顾城杀害了他的妻子谢烨。顾城和谢烨的死亡之谜，直到今天也还是中国文学史上的一大谜案。节目最后，大象想说点自己的想法。顾城的诗很纯真，很无邪，但他做人处事又是那么的无限自私，没有丁点的责任感和道德感。谢烨做人很纯真，很无邪，对顾城极尽所能的充满母性的责任感，无私到可以为了自己的丈夫接纳另一个女人的存在，但他却没能认清能否承受顾城无世俗枷锁、无道德感给自己带来的伤害。当他终于无法忍受之时，为时已晚。李英和顾城能够达成精神上的共鸣，是因为她和顾城一样，也是个无责任感、无道德感的女人。她活在自己的世界里，自由自在地追求自己想要的幻象和生活，但她却没有一丁点的考虑这将给谢烨带来什么样的伤害。朋友们，我们可以想象一下，如果当时嫁给顾城的是李英，她会不会像谢烨一样忠贞陪伴，又能不能像母亲一样眷爱顾城？以上，感谢收看今天的节目，记得订阅万象的频道，平安喜乐。